在台湾，毛孩都吃什么呢？影片中的毛孩今日吃牛肉加鸡腿肉。毛孩闻到香味走了过来，并示意将食物放在他的餐桌上。毛孩享受美食中。毛孩吃饱了，而且打了一个响嗝。那么大家的毛孩都吃什么呢？这就是我家毛孩的伙食，欢迎大家留言分享。